我们人通常都是看外在的，很难注重那看不见的。而且我们一般的想法也是看得见的比较实在，看不见的却是不真实。但神的话告诉我们，那看不见的，那在里面的，原来更是神所看重的。彼得前书第三章说，你们不要以外面的编头发、戴金饰、穿美衣为装饰，只要以里面存着长久温柔安静的心为装饰，这在神面前是极宝贵的。撒母耳记上十六章，耶和华却对撒母耳说，不要看他的外貌和他身材高大，我不拣选他，因为耶和华不像人看人，人是看外貌，耶和华是看内心。哥林多后书第四章，所以我们不丧胆，外体虽然毁坏，内心却一天新似一天。我们这至战至轻的苦楚，要为我们成就极重无比永远的荣耀。原来我们不是顾念所见的，乃是顾念所不见的，因为所见的是暂时的，所不见的是永远的。上帝之所以会一直强调里面内心所不见的，是因为我们虽然活在看得见的世界，却不能让看得见的事遮盖那看不见的神。我们人总是很关注外在的体统，无论是外在打扮，或是行为，或是肉体的事等等。但上帝总是把我们的焦点又在引到人的内心，还有那看不见的。我们人活在这现象世界，很容易就会被许多看得见的事，如我们的工作、家庭、身边的人、身体的状况、经济、娱乐、要完成的事物等所占据。这些看得见的事物影响了我们如何安排时间和投资我们的精力。我们也常因他们而情绪受影响，总是因为外在情况好我们就开心，不好我们就失落。当然，我们活在这世界不可能完全不管这些看得见的事物，但神的话清楚提到，所见的是暂时的，所以我们要小心，不要让这些暂时的所见之事妨碍我们关注那看不见却是更宝贵的神和看不见的属灵福分。原来很多时候所不见的是更重要的，并不是外在的行为表现不重要，但原来我们外面表现出来的是被我们看不到的内心影响的。神当然也在乎我们的行为，但他更是关注我们行为背后的动机和心意，这些都是眼睛看不见却在人的心里的。耶稣在登山宝训教导人，不可将善事行在别人的面前，故意叫人们看见，但施舍的事要行在暗中。上帝不是不要我们施舍，但他更是在乎我们的内心，也常查看我们心里的动机。其实一个人的心灵状态是比他外在的情况更重要的，即使外在的情况很糟糕，但若人的心灵是靠主坚强的，他不但不会被情况打倒，反而能跨越情况。相反的，如果一个人心灵是充满惧怕或不满，那他外在的条件无论多好，他也不会喜乐的。人心灵的状态会决定他下面如何打算和行事为人，和他会选择智慧或是愚昧的道路。一个人的心灵若是敬畏主且与主亲近的，那他便能得胜他所面对的情况。但若人的心灵是离神很远的，那他必然是被情况摆布和影响。所以人看不见的心灵是很重要的。另外，看不见的圣灵比看得见的神迹更宝贵。纵使人喜欢看到奇特的神迹，但比这个更宝贵的就是圣灵24小时的同在。虽然圣灵的同在有时不容易看见，但若是能细细查验到圣灵在凡事上随时的带领和感动，那其实是比偶尔看见一两个神迹更有福的。这圣灵是世人看不见的，却是比看得见的神迹更好的礼物，而神也把这宝贵的圣灵赐给了信徒。然后我们讲到生命时，原来人在这看得见的地上70-80年的寿命，并不会比永恒的命运重要。虽然人的身体会随着岁月衰老，但真正重要的是人有否在基督里得着永生。因此神叫我们要顾念所不见的事，
有些人或许会觉得不去顾念看得见的事，反而关注所不见之事是很不实际的。但原来当一个人顾念属灵的事时，他也同时会得着智慧来处理地上看得见的属肉之事的。人的内心里面若有果子，也必然会延伸至外面也结出果子来的。因此虽然世人都看外在的条件，懂得福音的人必然会顾念看不见的属灵之事，人内心的动机、心灵的状态和圣灵的感动。奇妙的，虽然人一般都是借着所能看见的好事来得着力量，但保罗劝勉信徒不散胆时，却是鼓励我们不要顾念看得见的，乃是从那看不见的得着盼望。但愿我们也能把我们的关心放在那看不见的神和属灵之事、永恒之事上。